我们继续来看。那么他现在这里啊，如果除了这个常见之外啊，刚才讲第一个是常见，那常见有所谓的二十种身见，就是我见常见。这个常见其实我见里面有八常见跟断见，我见是我意我相在，那么有常见跟断见，那么就是以这个色受想行识起我，色受想行识起我，断见是色受想行识起我，即是我。那常见，那么不是，那是这样，那是这个色，刚才讲这里是有四种，我色是我，我所意我，这是我在色中，在色中，我在色中，应该是这样，色是我，色是我所，我在色中，色在我中。那总共受想行识加起来有二十种，就总共有二十种身见。那么断见里面，它基本上，比如说它色是我，那么受想行识是我，色是我，即是我，色即是我。那么受想行识即是我，那么这样的话，那么这个我这个色坏掉了，那我就不见了，就没有我，这个就是其实叫做断见，所谓的我其实色就是我，这个叫做唯物论，这个基本上是色即是我，受想行识即是我，那么因为色即是我，所以没有其他的我，就是色就是我，那色坏掉了，那么因为这个感觉坏掉了，受想行识即是我，那么人死的时候，色受想行识都不产生作用了，那么我就不在了，就断灭了，这个是断见。那么还是我见，依然是我见，但是色是我，色不是我，那么受是我，而是这里的色即是，这里的是说，那么基本上，那么有可能啊，这个基本上色是我，色不是我，那。他是这样啊，应该是这个色即是我，或受想行识即是我。那么应该是这里是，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色是我所，色是我所。那么他有常见有断见啊，这个有些好像也不能这样分啊。但是我们现在先这样，就是他有两个，有一个常见，有一个断见。那但是不管是色即是我或受不是我，那么他就不离开常见跟断见。那么他现在是说，你没有这个常见，二十种身见。这个是二十种身见的常见啊，那么但是你有断见，那你没有断见，它现在有三个啊，就是你没有常见，你没有断见，但是就是不做常见，不做断见，一个不做常见，但是你做断见，那么第二个不做断见，就照刚才的说法，不做断见。但是你不理我慢，坏有见，还有坏有见，那不理我慢，那么，那因为不理我慢，因为他不理我慢，那所以。他说复见我，见我者即是行，复见我，那又回到最初复见我，又回到最初的这个见色是我，见我啊，又回到前面的，因为他最前面就是见色是我嘛，又回到最前面啊，因为你不离我慢。好，那这个我慢到底是什么？那如果就是说假设啊，比如说你正出国的人，那正出国的人，他也不理我慢啊，
因为慢我慢，比如说他断三劫，身见戒禁起，他我见已经断了，但是维系的我见就无始无明，就是我们说的根本我见、具生我执，他并没有断。他没有断，他基本上这个我慢最维系的慢，他是阿罗汉才断的。阿罗汉断五上分解，欲贪色贪无色贪，调取慢无明。那这个慢基本上，那也是我慢。那么，所以他这里说到，你虽然没有常见，也没有断见，但是你不离我慢，不离我慢，你这个我没有断，那么就还有这个行，有这个业，那么就还会再出生的。那一样，那么三果都还有一次，那二果、初果、二果都还有。那所以这里有可能就是。那么最维系的那个我慢，或是说你还没有完全证得这个无漏，就是你完全没有把烦恼断尽。那三果、初果、二果、三果基本上都没有断尽烦恼。那南传的解释法不离我慢，它是指你在这个无我上面，在这个正法上面，就苦集灭道上面，你仍然还有疑惑，还有困惑。那我们知道五上分解色贪无色贪调取慢无明啊，那还有一些困惑。那所以南传的是这么解释的，他怎么解释这一部经，就是你不离我慢，就是你在正法上仍然有困惑跟疑惑啊，而且因为这样你还没有下定决心要断这个烦恼。那么这里叫做这个自慢惰，就是前面里面的啊，有这个他把这个我慢，就是前面我们看他前面不勤信而自慢惰，就是懒惰懒散怠惰，没有决心跟勇猛心，就是你还没有决心跟勇猛心来断这个烦恼，以至于你没有办法很快就漏尽，把烦恼都断尽。他现在他现在的目标就是都没有任何烦恼，即得漏尽，就是说很快速的，非常快速的把一切的烦恼都断尽。那么即使是出果、二果、三果，他仍然还有烦恼，仍然还有烦恼没有断尽。那他所以他这里讲，第一个就是有所谓的我见，那不管是常见跟断见。那第二个就是说，你虽然那没有这个，你就是说你那个根本那个分别的我见断掉了，那根本的我见还没断，那甚至是我慢还没断，那一般像阿罗汉，调取慢无明，那无明是根本我见，那还有那个维系的我慢还没断。好，那这个是如果你能够这样知这样见，那么即得漏尽，很快就把烦恼断尽了。那这一部经它基本上讲的我们看起来有点复杂，但是它其实就是在讲，那么第一个，你真的要解脱，真的要断烦恼，那你必须要努力，这是第一个，你要努力。因为出生时并不是你要做不做就可以得到的，你要非常的努力，要精进才得的，要努力精进才有。那努力要有正确的方向，就是说你的努力要正确，所以我们说要第一个要正确，第二个要适合，第三个要成熟。你记得我们修行的三个很重要的观念，第一个就是要正确，第二个要适合，第三个就是要成熟。那么纯熟的唯一条件就是要相续，就是要精进。要精进，精进相续。那由这个而来的精进相续。那如果那这里当然你一定要有所谓的决心。你要下定决心，你正确它基本上就是要离要从五蕴身心下手，
从五蕴身心观察五蕴身心，这里说的就是你要观察观照五蕴身心，要观察这个五蕴身心。那心经讲的照见五蕴皆空，观察五蕴身心，五蕴无我，要从这个地方下手，因为我是生死的症结，无我是解脱的关键。那么你智慧有漏慧到无漏慧中间，你要具备啊，就是有37道品，你看你怎么样去具备这个，让无漏慧可以引发。那无漏慧一定要从定，定一定要由戒，戒一定要由正信，正信然后戒定。所以阿含经里面讲的嘛，先执其戒，尽其戒，然后修四念处，或是修四入一组，或是修四正群，或是修五根五力七觉之八正道，念则法清净喜清安定者，反正就是你要找到你所欠缺的，你所适合的，那么可以引发你无漏慧的。那重点是你要可以照见五蕴无我，你要知道五蕴无我，你必须要有无漏慧。我们说它基本上就是你一定重点就是你一定要有智慧，那这个智慧必须是无漏慧，那无漏慧一定是从有漏慧来，无漏慧一定是从有漏慧来，那无漏慧要转成有漏慧，它一定要有定，它一定要有七一定，它定要成就一定要有戒，一定要有戒，没有戒就不能成就定，没有定不能成就慧。那么你虽然有戒有定，但是你不从五蕴身心下手，不从观照五蕴身心下手，要观照，要知五蕴无我，你不从这个地方下手，要知五蕴无我，然后照见，要修观察五蕴无我，色受想行识这样观，这个讲的比较细，讲要复杂啊。那么一般他直接就是这样观而已啊，就是观这个色受想行识，但是你怎么观观不起来，你怎么观观不起来。就是你没有办法一层一层深入，那么他就在找你的问题在哪里。那么他这里最重要的就是你没有努力，你不用心，或是你的方法错误。你的方法错误你就怎么样，煮沙不能成饭啊，煮沙不能成饭。那所以你的方法错误，要不然就是你的方法对了。你的方法对，从五蕴身心下手，但是你没有办法成就，就是你欠缺，你还欠缺什么东西啊？所以他叫你从37道品里面，他去具足这些功德啊，戒定慧。那么定要成就，定才能够引发无漏慧嘛。你没有定，你不能引发；没有无漏慧，你不能证我，你不能照见五蕴无我，你不能知，你不能见五蕴无我，你没有知，没有见，你没有办法。所以你必须。那如果像佛学佛弟子，他不用，他已经具足了，他佛陀跟他这样讲，他就这样入了，有些就能容易，但有些就不行，所以你要看你欠缺什么，但是总是有一个不变的，就是你要精进，你要有决心啊，你要有决心，你泛泛就是散漫就没办法，那这个其实老实讲也不太容易，就说你，因为一般人如果是用功了一段期间，就没有什么消息，基本上就会往下掉。我也是一样，我也是这样，就是开始努力一段期间，他会累。四十二章经里面有讲过，非常努力，努力到最后，他就会累，会停下来。但是你要让自己不退步，就是即使没有办法勇猛前进，那也不要一直往后退。所以常常都是这样嘛，退几步，进几步。有时候退的比进的多，但是你要观察，常常观察，你发现到自己一直在往后退的时候，你又要提起来，要让自己往前进，基本上都是进进退退的。老实说，都是进进，即使进了出国，也进了出国是不会退到凡夫，但是他也可能停滞不前哦，也可能停滞不前，就停下来了，所以他才会有七次人天往返。如果他往前进往前冲，那么他可能没有多久是真阿罗汉的，但是他不会往后退，他也许不前进他不往后退，那我们不是。那么大部分烦恼重的就是他会努力，但是努力没有往前进，没有往后退的多，会这样。但是你就要常常，就是要常常让自己，即使是我就觉得没有办法说一直往前进，
有时候也会往后退。但往后退，你磁场关照的话，你就不会退太远，不会退太远。然后以后往后退的次数跟时间就会减少。然后以前是退五步进两步，现在可能就是后来就慢慢退三步进两步，后来就变成退两步进三步，就会这样。然后退一步进五步，就这样，慢慢慢慢跑，慢慢跑。那么这是一般人。那如果你根基好一点的话，那么进就进，像舍利弗这一种，十五天而已，舍利弗十五天，目犍连七天，大迦摄也是十五天，大迦摄十五天，反正就是几天而已。那我们十五年都还没看到消息。那这种东西即使还要累积啊，就是你要累积到，就是说，所以如果是这样，那我们就不用走三十七道品了，你讲观五蕴就好了，就天天这样观就好了。但是观不一定会成就，因为什么？你内在能具足，就像人家那个是稻草，而且非常干，一点火马上就烧了。你这个里面都是水，你没有晒干烧不起来，因为火很大，你都烧不起来。人家那个是非常干，然后一小点小小的火，它整个烧起来，所以不一样嘛。所以你必须要有，你要观察，就是重点要观察自己的身心，那么欠缺什么？那不外乎就是性经验定位，或是我们说性界定位。性界定位，三七道品就是一个东西的，然后会就是闻思修，闻思修正，大概是这样。那这个讲的很明显，很明显是部派的说法。部派的说法会把它分得很细，就是色受想行识啊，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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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佛陀应该也会不会这么讲，不知道啦。但是这个讲的太有一点太多，但是仔细讲起来确实是这样，色受想行识。那么是我，那么意我啊，相在。那么如果说色即是我，那么基本上是从断见。但是色即是我也有常见的，婆罗门这个五蕴身心色即是我也有常见。那这个是阿含经里面有说到。那但是我们如果这样讲的话，就是常见断见，好，这两个而已的。好，那这里有三个。就是这个离这个做这个有见，然后断见，还有这个不离我慢。那最重要的就是你没有决心，没有勇猛心去修行。好，然后再看170经。他说有这么一天啊，佛在鹿子母讲堂，舍卫国，舍卫国有奇远金色，有东远金色，那么东远金色是鹿子母讲堂，那辟舍区夫人盖的，他用他的嫁妆盖的，因为他去受八关斋戒，在奇远金色受八关斋戒，那么东西放在奇远金色，那没有拿回来。结果阿难帮他收起来了，然后他后来就说那就把这些，因为他去听经啊，然后把这些首饰都收起来。他听完经听得太欢喜了，忘记拿回来了。然后后来他就把这些全部捐出来，盖了一间在舍卫城的东边，盖了一个金舍，所以叫做东园金舍。那因为这个辟舍区叫做鹿子母啊。所以啊，那又叫做鹿子母讲堂，那现在叫做鹿母讲堂。好，那这一部经南传叫做满月经，我们来看。他说有这么一天啊，佛在鹿子母讲堂，这个时候世尊乌时，大家经常常看到我都打坐到乌时，大概就是一般就是四五点，三点到五点的。那么就起来，那么于比丘前乌坐而坐。啊，早上，所以佛陀讲经大概就是，如果在讲堂里面，就早上跟大概傍晚这两个时间就比较常见的，就托钵回来讲，然后中午打坐完坐，就打坐完起来讲。但是我们没有不知道的，佛陀打坐到底一次都坐多久，好像。也没有看到说佛陀一次都坐多久。好，
那他就跟比丘讲，有五受因，有五受因。那么有哪五个呢？色、受、想、行、识。那么这个时候有一个比丘从座而起，你看佛陀讲经其实都是简单讲，然后复杂讲的都是后来佛弟子解释的，多数啦，多数，但是少数也有佛讲很多的，但比较少，佛基本上不讲很多。那么有五受因啊，色受想行识。那这个有一个比丘从坐起，整衣服，偏袒右肩，右膝着地，合掌拜佛啊，就写的比较详细。有世尊啊，那他说这个持五受因，色受想行识嘛，是吗？就五受因是色受因、受想受、行受、识受因，基本上是这样的。就前面加个受因，后面加个受因就是，那中间省略掉了，色受因、受想行、色受受因、想受因、行受因、识受因，是吗？那么佛告比丘，还坐而问当为奴说，那么这样的就是他翻译应该是有稍微漏掉啊，所以我们这样看会觉得这个。为什么佛就讲啊有五受因，那么比丘就讲啊，比丘就讲，那么世尊这五受因是色受想行识吗？啊，那佛就跟比丘讲啊，那你坐好啊，我为你说，那这样很奇怪，这样的回答跟问答很奇怪啊。如果我们对照其他的说法，比如南传的说法，那么基本上。应该是说，这个佛说有五受因，那比丘说，那么跟佛说，我想要问一些问题，那么世尊是不是可以为我解说？那这样看起来比较有道理啊。就是说他是说他，那么佛说，那么有五受因，色受想行识，就是有五受因，色受想行识五受因。那比丘就说，比丘听了就说，那么世尊，我想要问一些问题，那么是不是可以为我解答？那佛说，可以，你坐着，你问我帮你解答，你先坐着。因为佛他站起来，那站起来，那合掌白佛嘛，而且你自己讲，那这样是比较合理一点。那如果这里照，那么如果照这里的说法，就变成，佛说有五受因。那比丘就起来，世尊有五受因吗？那佛陀跟他讲，你坐着，我为你回答。那这样听起来很奇怪，是不是？就有五受因吗？是色受想行识吗？佛就跟他讲，那你先坐着，我告诉你，那就已经告诉你了，就五受因了。他还问，那有五受因吗？是五受因吗？是色受想行识吗？因为前面就讲，那是色五受因是色受云何为五色受想行识？那么后面的比丘又问，那这五受因是色受想行识吗？那这样不是很奇怪？那如果一南传的是，就是他的翻译啊，他的翻译可能就是不晓得哪里他翻的比较不是很好。一南传的他就是，那佛陀说，这个有五受因，这五受因是，就是我们的身心即是有五个组合的色受想行识。那我们这个业报身是色受想行识五蕴合而有的。那比丘就站起来，世尊，我有一些问题想要问，不知道可不可以？佛陀说可以，但是你先坐下没关系，你再问。这样好，所以我们大概就知道是这样了。然后看这个经，那么这个时候比丘就为佛作礼啊，还复本座就坐下，因为他站起来问，他说我想问一些问题，就五受因问一些问题啊，不知道世尊可不可以为我解答？世尊说可以的，你坐着问就好了。那么他坐下来之后就跟佛说，因为他还复本座嘛，就回去坐着，回去坐好了。回去做好就跟佛说，世尊，此五受因以何为根？以何集？以何生？以何转？刚才我们讲根集生转，就《杂含经》有好多种说法，生集前面是生因集生转，那这里是讲根，以何为根？以何集？以何生？以何转？那么如果我们要照一个一个来解释，就是
以和为根本，就五受因怎么来的？以和为根本，那又为什么会有这个五蕴会积聚啊？因为它五受因是色受想行识和合而有的嘛，啊，以和而形成的，其基本上它是怎么形成的？那如果我们白话讲，那基本上就是，那为什么会有积？为什么会这五蕴会为什么会形成？那是怎么形成的？那么它后面生，它后面生以何出生？就是它又怎么样？怎么样运转的？怎么样有这种五蕴生不断的运作？那什么是其生？什么是其根源？根本积极出生流转啊！如果我们以它的中文来看，那么它的解释来看，是以它以什么为根本啊？以什么而有积极，而又如此的形成？以什么为根本啊？是怎么样形成的？它是又怎么样出生的？又怎么样变化的？那流转它就变化嘛？起灭，那怎么变化的？怎么流转的？那好，那佛就跟比丘说。此五受因，欲为根本，欲贪为根本，基本上是这样。那根本有两个，一个就是欲贪，一个就是无明。那无明跟欲贪是一体的，所以阿含经常说，杂含就这样子：无明为父，贪爱为母；那无明所父，爱结所系，或是爱缘所系，都一样。那么感得此五蕴之身，所以此五受因欲为根本，欲极欲生欲长。因为爱，那因为爱，所以它才形成。爱是它的根本，根即生转。那以这个五蕴生的根本，为什么会有五蕴生？因为有爱。那又因为它是怎么形成的？那他这里讲，这个欲为根本啊，因为欲而形成，因为欲而生起。因为欲而变化，而流转，那基本上是这样的。所以这个比丘文佛所说欢喜随喜，而白佛言：世尊为说五因即说善哉，今当更问。那么这个转有时候也叫做就是它是怎么流转、怎么相续的？那五因生灭，那怎么会一直存在呢？那有时候叫做相续而有。也是转的意思。那么他这里有说到五因即受，世尊为说五因即受，就是五因就是五受因，基本上是这样，五因就是五受因，但五因不一定是五受因，但是现在这个五因是五受因的，所以他说他后面就解释，因为他就说那我知道了，世尊是说五因就是五受因。好，那么善哉所说金刚更问，那么这个世尊因即受为五因亦受也，他说五因就是五受因，五因即是五受因，那么五因跟五受因是一样吗？如果是这样讲，那五因跟五受因是一样的吗？五因亦受也，还是五因跟五因不一样？基本上就是说因即受也，因亦受也，基本上如果照文来讲他是这样的，他就说那世尊因即受是五因就是五受因，还是五因跟五受因是不一样的？那佛就跟比丘讲，就说简单讲，就是五因跟五受因是有一样的吗？那么佛就跟比丘讲，五非五因即受，亦非五因亦受，五因跟五受因不是完全一样，也不是完全不一样，并不是五因就是五受因，也并不是五受因就是不是五受因。那么能与彼有异贪的是五受因。好，那这个在解释。那么之所以叫五受因，我们这都有时候我们前面讲嘛，都是五取蕴嘛。五受因有时候叫五取蕴，有时候叫五受众。罗什鸠摩罗什都是翻五受，五众五受众。玄奘是翻五蕴五取蕴。求那巴陀罗是翻五因五受因，那有的重在取，有的重在受，那取其实就是烦恼。那
那么因为取畜兽爱取，因为兽有取啊，那兽是基本上是比较重在骨兽肉兽的这个兽，那因为兽有取，心所主要是那个心所兽想行啊，那用兽来代表，基本上是这样的。好，他说那五阴，我跟比丘讲，非五阴即兽，亦非五阴亦兽。那五阴跟五兽阴，它不是完全一样，也不是完全不一样。那么重点在什么？之所以叫五兽阴，是因为它有欲贪，它有欲贪。那因为有欲贪，所以叫做五兽阴，也叫五取阴，意思是一样的。说欲贪是根本，欲贪是根本。如果是中阿含，那就叫五圣阴。好，所以他说这个比丘就跟佛说啊，非常好的啊，世尊。那么我非常的欢喜，欢喜随喜啊，就随佛所说而欢喜啊。听到佛这样讲啊，那他很欢喜，然后他就该问世尊有恶因相关也？那么他这里他这个有恶因相关也，就是这个五因啊，那么跟五受因呢啊，那么这两个到底，那他说因为佛说五因不就是五受因，也不离五因有五受因，就是他既不是一样，也不是完全不一样。那这两个到底是什么关系呢啊，那是在问这个问题的。那既然又不是五阴，不就是五受阴，那么也不是五阴跟五受阴不一样。好，那这两个到底是什么关系？那五阴跟五受阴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好，那他佛就跟比丘讲啊，他举个例给他说了，假设有一个人这样想，我于未来得如是色、如是受、如是想、如是行、如是识。四名比丘因因相关的，那么这个五因，就前面的这两因就是前后的，那就是通常是这样。我们一开始的因是五因，那就是说应该这样想。无名行识名色六路触受来取有，这个五蕴，这个是色受想行识五蕴，但是因为它是无明行而有的，所以它就是五取蕴，它就是五受蕴，也就是五取蕴。我们讲五蕴，它其实就是五取蕴，因为它有无明行，就无明爱，无明跟爱，形成这个五受蕴，这个是五取蕴。那么这个五取蕴，它是以欲贪为根本，无明啊，无明欲贪就是以爱为根本。这里讲的就是欲贪，以欲贪，欲贪是其根本，所以它是这样的。那么这个前面这个五蕴是不就是五受蕴呢？现在我们这个五蕴是五受蕴，但是不一定就是，为什么？证了阿罗汉五蕴就不是五受蕴了？但是它果上来讲，它还是。那么它又怎么这个前面的五蕴？因为它云何转，就是它怎么相续的，云何生，云何起，云何转，转就是它怎么流转的。五蕴，五蕴跟五蕴后面又有个五蕴，那这里又有个五蕴，那前面的五蕴，这个是现在的五蕴，这个是现在的五蕴，现在这个五蕴生，它怎么流转的？它又未来的五蕴生，未来的五蕴生。那么这未来的五蕴生它怎么来的？六路触受爱取，触重点是爱取，一样啊，那一样是由贪爱而有。未来的无蕴生一样是由贪爱而有。那么现在造作起烦恼，起惑造业，
啊，起货造业，由畜兽啊，起货造业，就无明相应处，无明相应，无明跟贪爱相应，必贪相应，然后起货造业又形成未来的五取运，未来的五受因，就未来的五取运，这个有啊，就是五取运。我们讲五受因，这里《阿含经》是讲五受因，五受因。好，那么前面的五因就是五蕴，五蕴跟五受因，或是这个五受因跟这个五受因，何因何缘何集何转，它是怎么会，它怎么相续流转的？好，那它是这个五受因到未来的五受因，那么它是假设它有这个无明相应处，或是有欲贪，那么这个五受因本身起或招业，就会又感召下一个五受因。好，那么如果它在这里啊，在这里没有了六路。处是由六路来，重点在这里，无明相应处。重点他们在处一定会处的，根尘是和合是生处啊。这里的六路就是根尘，根尘是六根六路，根尘是和合就生处。处具受想思，它就有受想思。那么思之后啊，那么起或造业啊，就爱取好。那么它。基本上在这里，如果你不跟无明相应，你观无蕴无我了，你现在观无蕴无我，那你不再起惑造业了，你断了烦恼，你触受，你不生爱取了，因为你不跟无明相应，你知道无我，所以你触受一样是有触受，受想思一样是存在，一样啊，受想思色受想，因为你的触这个六根六尘啊，因为有色受想行识一样有。你的无蕴一样，这里一样是无蕴的，这里是无蕴的作用，一样有无蕴的作用，无蕴的作用，无蕴一样产生作用啊。这个是无蕴本身，这个是无蕴产生作用啊。那么，但是它不跟这个无蕴不跟无明相应，所以它就没有爱取，没有爱取就没有有，所以这时候这个无蕴就不产生无受蕴了，无蕴就不产生无受蕴了，所以它就不一定有。但是如果你跟爱取一样啊，那你一样有无明有贪爱，那么你一样从无取运到无取运，这两个因有相关，那么就是前面的无取运跟后面的无取运，或是无因跟无受因的关系，这里是无因，那么如果你有爱取欲贪，那么这里还是无受因，那么如果你这个你一开始来的时候，你基本上就是无受因嘛，一开始五因就是五受因，但是后来的五因是不是五受因就不一定啊。后来可能就是五因，但是没有五受因。那因为你不生了啊，不生哪来的五受因啊？就是你就没有爱取，所以你只有五因。那到你死了之后，就不没有五因了，五因就不存在了啊，五因就不存在了。所以这个五因跟五受因的关系基本上就是这样。啊，或是前面的五蕴跟后面五蕴的关系，那因为重点就是这个爱，那这个爱为什么会有？因为它跟无明相应，它跟无明相应，在六根六尘上跟无明相应啊，根尘是合生处，处受爱取有，所以这个没有必须这个没有，这个没有必须这个没有，就这样。那重点受一定会有受，佛陀也有受啊，处一定会有处，但是问题是无明相应处。那么有受之后，有无明相应处，苦受肉受就一定会起贪嗔痴。那么如果你不是无明相应处，你是明相应的，那么你的受一样有苦受肉受，不苦不肉受，但不起贪嗔痴。啊，它重点就在这里而已嘛。那所以它不起贪嗔痴就没有这个嘛。就是你受之后有没有起贪嗔痴？受一定会有受的啦，受一定有苦受肉受啊，佛陀也有啊，怎么会没有？阿罗汉也有啊，苦乐不苦不乐一定有。心所，因为无蕴它是一个现象啊，一定有，但是会不会起贪嗔痴，在于处有没有明相应跟无明相应。那明相应跟无明相应根本在哪里？就一开始你有没有去关照啊？你有没有那个智慧了啊？你有没有那个智慧去关照这个而不起烦恼啊？重点在这里啊，所以那其他的是一样的，所以这个是
前面的五受因跟后面的五受因，或是前面的五蕴跟五受因的关系。好，所以他这里说，他先举一个例子，他说如果犹若有一人如是思维，为未来得如是色想色受想行识，是名比丘因因相关。那么他其实这样就是有我啊。那么以未来假设以未来得如是色受想行识，那么这个是如果从欲贪从爱里面来讲叫做什么？后有爱，是不是？我们爱有两种嘛，自体爱跟境界爱。那么自体爱里面啊，就是我们对这个身心的染着，自体爱跟后有爱，自体爱后有爱境界爱。那么这个得如是色受想行识，那么其实就包含这四种爱都有，现在的未来的啊，那么境界上现在的比比喜乐，现在的喜贪俱行，那么未来的比比喜乐啊，那么对于自身的对于五蕴的而言啊，就是自体跟境界，自体现在的染着这个色受想行识，那么染着对自身对自身五蕴的感觉，那么对未来五蕴身心永恒长存的渴求，就自己爱跟后有爱啊。那这个未来的五蕴身心也一样啊。那境界未来的五蕴身心，现在的五蕴身心跟未来的五蕴身心啊，自己爱啊，这里叫做欲贪嘛，自己爱，有爱取我的爱啊，自己爱，境界爱。那有时候讲三种两种的境界啊，那自体啊，对现在的跟未来的啊，如果我们这样讲比较方便啊，那么对自我，对现在的自我，那么对未来的现在的自我跟未来的我，现在的我跟未来的我，那这个我们叫做可爱，可爱啊。那那么这个叫做我爱、可爱、自体爱、境界爱、喜贪俱行啊，已有的贪恋不舍、喜贪俱行啊，这个是一切世界论的说法啊，喜贪俱行。那么未有的离比喜乐啊，渴求也一样是渴求啊，渴求离比喜乐。那么基本上这个就是已有的染着、染爱、染着不舍，那么未有的啊追求、渴望追求，已有的染着不舍、未有的渴望追求，对于境界都是一样，对于自体、对于境界，已有的、现有的跟当有的啊、将有的或是未有的、现有啊或是未来的、现在未来的。那么已有的、未有的，染着不舍、渴望追求，那么这种都是所谓的爱欲贪的表现啊。那时候叫欲贪，或是贪爱，或是叫做爱，就直接叫做爱。那么这里是说到啊，对未来的五蕴身心，就是你，因为他现在讲因五蕴跟五蕴之间的关系啊，可以是五受因跟五受因之间，五因跟五受因之间。那么的一个关联、啊、到底是怎么关联的、啊、所以他才会讲、啊、何因何起、啊、所以他说这个四名、啊、如是受受想行识，四名比丘因因相关、啊、那这里、啊、主要是讲前面的五蕴跟后面的五蕴。那么如果这样讲、啊、我们一开始是五受因、啊、然后五受因如果证阿罗汉，那么这个蕴果报上来讲，果报上来讲它还是五受因，但是它是由爱取而来的，但是它现在已经不执取了，所以它的五受因就变成转成五因而已啊。它这个蕴是果报有的，所以它有一定有生命，有违法的嘛，所以它一定有生命，但是它因为现在已经不再造作了，所以它跟未来的五因没有接连，没有关联。那么如果你一样，你之前是因为无名贪爱而有这个果报身，有这个五蕴身、五受因，
那么你现在又因为这个五受因而起无明贪爱，无明贪爱没有断，那么你又未有未来的五受因啊，就这样前因前五受因跟后五受因它就有关，就是你这一生的五受因跟未来的五受因是有关的，有关在哪里？在境界，在六路触受这里，六路触受生爱取，生爱取，因为有爱就会取，取着啊，那么就会成熟，就会相续成，因为他不舍嘛，取着就不舍啊，不舍他一定相续啊，他一定是相续，相续心，相续做，相续缘，他业就很容易成熟，那成熟就会受报，那受报感得的又是五蕴身啊，从人说啦啊，如果上天就不一定五蕴哦，那无色界，无色界没有五蕴啊，但是他一样有这个蕴身啊，但是他不是五蕴，好，所以。那这个是名比就因因相关，就前五因跟后五因啊，我们讲五因讲习惯了，讲五因有点不习惯，就是五因生，比丘白佛善哉所说欢喜随喜，那么更有所问，所以他说我于未来得如是色，其实这个是后有爱，我们说后有爱了，可爱，就说又叫做后有爱，这个叫自我爱，这个叫自我爱。这个叫后有爱，后有爱，对现有的，对现有的染爱，对将有的，将有的染爱叫做后有爱，又叫做可爱，后有爱。好，所以啊，他讲到那佛陀解释啊，那么这个叫做因因相关。啊，他又问世尊云何名为五因，好，那因为佛陀只讲到有五因叫做色受想行识，他第一个问题是那么这个五蕴的根本啊，五因的根本，这五蕴它是以什么为根本，它又怎么形成的啊，它还怎么出生的，它又怎么相续流转的，就是因为生死轮回的五蕴这样相续流转啊，它是怎么相续而有的？那所以，因为他问怎么相续而有，才会问前面的五蕴跟后面的五蕴嘛，现在的五蕴跟未来的五蕴嘛，然后五蕴跟五受蕴的关系嘛，来问这个。那因为他佛陀就跟他讲，那之所以叫五受蕴，那是因为有欲贪嘛，欲是根本，欲贪是根本，欲贪者，那么与彼有欲贪，这个叫五受蕴嘛。之所以有五受因，那是因为有欲贪。那么，所以你现在这个五因会不会有未来的五受因？那要看你现在有没有欲贪，有没有断欲贪啊？就讲这样嘛。好，那他就在问，所以他没有讲到那详细说那五因是什么？因为他只是大略说那有五因嘛，色受想行识，所以他就是讲，那么那云何名为五因？那他就讲，就是从各个角度去说了。那一般来说啊，那么分析到五蕴，有时候会讲，比如说五蕴四大及四大所造色，那这是一个啊。那么这里说的是诸所有色，一切的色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，过去、未来、现在、内外、出息、好丑、远近，比一切总说因，其实就是现在这个色身了。不管你从啊，那么因为三界六道都有嘛，三界六道都有，那么过去、现在、未来的。那么内外粗细好丑远近，那么这比一切总说是因，如果欲界跟色界来讲，欲界就比较粗，色界就比较细，色界跟无色界来讲，色界就比较粗，无色界就比较细，那么欲界跟色界来讲，欲界就比较丑，色界就比较好，那么六道里面也一样，那么人跟动物比，动物比较粗，人比较细，那这个人比较好，动物比较粗，比较不好，就是有种种的说了。那么不管怎么样，那他也是他三界六道基本上都是五蕴，我们大概说了，那其实就是都是有这个，都是从人来讲有这个五蕴身，那但是不一定是色受想行识五蕴，不一定是。但是我们就用五蕴身来代表这个身体的话，来代表这个生命，代表一个生命。好，
所以他说比一切总说为因，就是运。那么四名为因，因是比较从覆盖这个角度上去说的，运是比较从积聚这个角度上说的。好，那么受想行识也是这样。那么色法是有很多很多物质积聚的，那受想行识是心法的积聚。如是比丘四名为因，那么比丘就跟佛说，善哉所说，欢喜随喜，更有所问。那比丘又问了，这个蛮长的。世尊，何因何缘名为色因？又什么样的因缘？那么色这个有名这个色因，何因何缘名受想行识因？就是有什么的因缘，那五蕴叫做色受想行识五蕴。那么佛告比丘，四大因四大缘四名色因，是以什么为根本？以什么为根本？以什么为因缘而有这个色法，而有这个身体？那四大即四大所造色嘛，一般是这么说。所以比一切悉皆四大缘四大造故。那么那心呢？受想行识呢？触因触缘，那触是根尘世和合生处，就是你这些心所，你这些心理反应到底怎么来的？你的色法，你的身体是由什么构造的？怎么形成的？四大所构造的。那你的心又是什么样的状态？怎么会有这些心所？那就是因为触因触缘就生受想行，所以这个是心所。那事是体，心体。那事故名受想行因。那么所以他讲，若所有受想行比一切触缘，以触为缘，比一切受想行，苦受乐受不苦不乐受想种种想行种种行，那么这一些审力决定动发这种种的心所，一切的心所都在受想行里面，那么这一些都是以触为因缘，所以叫做比一切触缘故。那是呢，那色受想行是分三个三次来讲，色是四大所造，受是以触为因缘，以四大为因缘，那么受想行是以触为因缘，那是呢，那么以名色为因缘，名色因名色缘，四缘名色名色缘四，那么所以这个名色有时候叫四四住，四所依住，四依名色而住，那名里面就有受想行，是这样。如果从这个经说法，五受因就五蕴了，色受想行，然后这个色，然后这个色是四大为因为缘，四大所造，这个受想行触就是根尘世，触是一切心所的说法，那么最初的根尘世和合生处，触具受想识，那么这个识是名色，名色，那么名基本上就是受想行，那么色就是四大，基本上是这样。就是这个四就是以这个，所以这个叫四四住。就是这个四是依名色。那这个名是依根尘世。根尘世它就是互为因缘。那么这受想行这个名是依根尘世。其实就是依触依根尘世。那这个色就是四大。然后这个根是基本上，这个是外界，这个是内六处，这个是六根、六尘、六识。这个四大里面，这个色的四大里面有六根，有五根呢、有五根，眼耳鼻舌身，眼耳鼻舌身，
基本上是这样啊，它这样的一个关系的。好，因为时间到啊，我们下次再来讲一讲到和阴和阳。这个也非这个经也非常多。那么讲到这个四阴，一切名色缘，四缘名色，名色缘四。好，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，后面就会讲到未患理了。怎么样调伏欲贪断欲贪呢？它好像这个是整合了很多很多不同的经，意思就是说以前那这里讲一点，这里讲一点，这一点，那这一部经好像把很多很多的很多经讲的都放在这里，这统整合来讲。好，那我们先讲到这里，大家合掌回向，愿以此功德，普及一切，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。